7、8个菜，2个烂竹，还有一些黄纸。我一想到啊，农村有很多的这种风俗啊，说起来比较吓人啊。今天这条小路啊，是问了这里的一个护林员，才知道了有这么一条秘密通道啊，能够通到下面的河里面去。本来打算放弃的，现在我们马上就到达目的地了。这条路呢，前面那部分呢，解放前就已经开好了，现在呢已经是荒废了，等于就是开那条路就穿过丛林。路基呢，基本上也就是只能通过一辆车停车找路，要走上10来分钟。现在已经听到水的声音了，就等于我们马上就可以到达目的地了。我发现下面估计有很多的栀子花，非常漂亮。其实呢，我刚才就已经走到那边了。看，这是水杨梅。现在我们已经成功到达河边，这就是我们河边的样子啊，全都是悬崖、大石块啊。像这种地方，其实可以找到很多漂亮的盆景素材，特别是水杨梅、栀子花。然后现在我们要沿着这个河道一直往下面走，延伸到下面去远一点。今天我们这边0到5度，现在在这个河边，这个风啊吹起来特别的冷，特别是这个头。然后我们这边的河岸就是基本上全都是这种石头，整片的，不是那像在对岸那种一小颗一小颗，这种都是整片的，一大块啊。然后这中间呢有一块沙地，昨天晚上起码有10几个野猪在这里把这些沙拱了一大遍。看这个脚印啊，这么大个，从里面一直拱到外面圈过来，最大的估计有200多斤。现在我们这边的生态是越来越好，这个动物也越来越多，特别是野猪。然后这个地方栀子花特别多，小叶子的，这种叶子够小了吧，筷子尖那么粗。你看外面那有一块石头啊，很像一座山啊，那个颜色特别好看。我们现在过去看一下。不知不觉沿着这个河啊一直往下走，估计走了7、8公里了。等一下回去都要走半死了。这座石头特别好看哦，像一幅国画。现在我们要爬到对面去啊。然后这个地方好像挺贫瘠的，除了一些小栀子，其他就没有什么别的东西了。现在我打算就回家了，现在已经4点多，等一下天黑了，又要害怕，趁现在太阳还没下山，早点回去。来的时候啊，在路上我就吓了一跳啊，你知道是什么原因吗？我一下车来到这河边是要走一段2公里的左右的路啊，是经过这种树林，从里面钻出来，但是没有路啊。当时我低着头看着路一直往下面走的时候呢，走着突然一下子啊，前面有一块石头，差不多有桌子那么大啊，我们吃饭的桌子，圆桌那么大，然后上面摆了很多的3碗米饭，7、8个菜，2个烂竹，还有一些黄纸。当时我一下子就吓了一跳，知道吗？后来我就感觉，等一下我回来还要经过这里，我索性就掉头回家，就不走那条路了。本来今天打算今天的计划是已经放弃回家，后来我就走了，但是走到这边马路上呢，又遇到刚才那个养蜂的大叔，他说河对岸这边有路下来，同样可以走到这里。那么为什么在对岸这个树林里面没有人？怎么会有摆了那么多的东西放在那里祭拜谁？你们知道吗？
因为我当时为什么害怕，就是因为我一想到啊，农村有很多的这种风俗啊，不成文的，说起来比较吓人啊，就是请一些小鬼，所以我就感觉这个地方啊，可能不干净，知道吗？或者是有什么东西啊，吓了一跳。现在想起来还是有点害怕啊。所以呢，我今天要早一点回去，就是这个原因。不然平时的话，我不会害怕的，知道吗？像这种河边，其实没什么东西好怕的，主要是要经过一段树林，一条小路。这种风俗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见过？好了，我们今天废话不多说，还是早点赶